大家好，我是牛奶。菩提古树在将萧炎抱入怀中后不久，就把之前同萧炎一起进来的众人放出了幻境。薰儿在看到如同雕塑一般坐于树体中心的萧炎时，无可避免的就想到了那些个半圣傀儡，十分恐慌的就想上前。还是古清扬一把抓住了薰儿道：薰儿，不要冲动，这或许是他的大机缘。薰儿才冷静了一点。众人是被菩提古树一同放出幻境的，这个不难想到。菩提古树若是没有恶意，那么萧炎此时的情况就很像是菩提三宝中最虚无缥缈的那一卦了。菩提树号称智慧轮回树，除去至宝菩提心和菩提子，传说中的它还拥有着让人经历百世轮回的神效，而经过百世轮回的人踏入斗帝的潜力将会被大大提升。古清扬之前所说的话不仅惊醒了薰儿，还提醒了魂玉、九凤一行人，怎么会让这个小子占了先机？九凤满肚子的嫉妒之火无处释放，一张勉强算得上俊俏的脸此时黑得滴墨。九凤认为这等天大的好处给谁都不能给他看不顺眼的人。一旁的魂玉脸色倒是基本如常，没人知道他此时的内心正后悔的要死。若不是担心古族的强者也会插手，被别人渔翁得利，早在突破兽巢时自己就已经捏碎空间玉简，召唤族中强者将萧炎就地斩杀了。这等天大的好处哪里还轮得到萧炎？然而此时的他再后悔也已经晚了，这里的空间自成世界，就算把那空间玉简捏成了粉末，也召唤不了族中强者。既然这样的话，魂玉目光微微闪烁，随后突然看向了九凤，确认过眼神，都是想搞死萧炎的人。下一瞬，两道身影就以迅雷不及掩耳之势出现在菩提古树之下，然后各自运转全身斗气，一掌便是狠狠地对着那在树体之中盘坐的萧炎拍了过去。魂玉，你们敢！在两人身形爆射而出时，薰儿等人也是瞬间察觉。众女齐齐飞身对着魂玉以及九凤爆射而去，然而他们的攻击始终要慢上一点。魂玉与那九凤拼着硬扛他们一击，也要打断萧炎的百世轮回路。凶悍的掌风狠狠地拍在那菩提古树身上时，魂玉与九凤都得意地笑了，可惜嘴角的弧度还没来得及理到位，他们就被菩提古树释放的劲力弹飞出去了。那股劲力无视防御，肆意地冲击着两人的身体。魂玉二人在空中飞翔时，场中的所有人都愣住了，随后动作整齐划一地望向了那不显山不漏水的菩提古树。这东西果然不是省油的灯。薰儿美眸紧紧盯着萧炎，确定萧炎丝毫没有被惊醒的迹象后，眸中的金色火焰猛然窜出，旋即转向魂玉以及九凤所在位置。薰儿火气十足的样子吓坏了魂族以及天元皇族的强者，他们连忙聚集在了刚从地上爬起来的魂玉以及九凤身后，场中氛围一下子变得剑拔弩张。不要冲动！古清扬一手拦住薰儿，目光却是不善地看着魂玉等人。现在不是动手的时机，薰儿知道的。且不说他们同时对上魂族与天妖皇族，胜负尚且两说，万一双方血拼引发的波动太大，惊醒了萧炎，那可就得不偿失了。握紧了拳头，薰儿闭上眼眸，缓缓点头。魂玉与九凤见状，抹去嘴角血迹，看向萧炎的眼神更加阴冷了。那小子指定是不知道什么时候踩到狗屎了。魂玉与九凤虽然心里恨得要死，但却是不敢再动手了，因为菩提古树明显在护着萧炎。而先前的那股反击力量使得魂玉与九凤的心里都有一种清晰的认知，那就是别说他们两人了，就算把这里所有人都加起来，都不可能撼动那菩提古树一枝一叶。算了算了，惹不起难道还躲不起吗？魂玉他们转而研究起了离开这里的方法，然而出不去了，他们被困住了，这一困就是1个多月。直到终于是有人彻底急眼了，准备孤注一掷与菩提古树拼一把的时候，萧炎苏醒了。薰儿见到萧炎醒来，满心的欢喜，魂玉他们则是汗毛倒立。萧炎收敛自身气息，从古树走出来时，薰儿快步上前注视着萧炎道：萧炎哥哥，
没事吧？没事儿，摸了摸熏儿的头，萧炎笑道，随后转身看向菩提古树。萧炎拱手道，多谢了。不谢不谢。古树哗哗就是一顿猛摇头。众人看了看那1个多月以来都是没有半点动静的菩提古树，陷入了短暂的沉默。你的气息似乎有些看不透啊，莫非突破到半圣了？古清扬凑上来低声道，哪有那般容易？闻言，萧炎摇了摇头道，也就平平无奇的晋升到了9转斗尊巅峰而已。萧炎的灵魂在古树之内已过100年，以100年时间锤炼斗气，反复凝练，这才让得体内斗气完成9转，抵达真正的斗尊巅峰。这种速度在萧炎看来算不上快。古清扬见萧炎摇头，愣了愣，旋即无奈一笑。魂玉此时却是已经笑不出来了，因为萧炎苏醒的那一刻，他就在其身上感受到了一种真正的危险，而这种危险同辈之中，他只在魂族之内的那位疯子身上感受到过。嗡嗡，在众人心中因为萧炎的变化而心绪翻涌时，菩提古树之内突然迸发出一片片的翠绿光霞。文玉等人见此情况，连忙后退，生怕一个不小心就小命不保。然而菩提古树是在送崽崽，足足20多枚菩提子啊！众人红着眼就上去一顿抢。一群人正大打出手时，萧炎却是一笑，随后招了招手，那些个菩提子就自动规避周身的咸猪手，几个闪烁间就全部汇聚在了萧炎的手掌之上。多谢菩提兄馈赠。萧炎偏头对着菩提古树大笑了一声，然后屈指一弹，手中的菩提子便是掠过几颗，依次悬浮在薰儿、彩铃、古清扬等人面前。古清扬、古行几人毫不客气，皆是一把抓过，抱拳道谢。萧炎笑着摇头，示意小事一桩以后，又是屈指一弹，送了几枚出去。那几位属于中立的强者微微一愣后，都是急忙抓过菩提子。萧炎不想他们掺和后面的事，他们明白。魂玉与九凤等人看着萧炎不断分配着菩提子的动作，眼红极了。最终九凤没忍住，怒喝道：混账东西，你找死！好了，本期分享就到此结束了，视频呢看到这里了，给牛奶点个赞吧，订阅的朋友记得开启小铃铛哟，这样就不会错过牛奶的更新了。感谢您的耐心观看，拜拜，下期再见。